under Tongan Jichtinana, Dixlum, Maritirba, Consort, Tander Tombi, Chuji, Charmbe, Sambrando Batam, Chilenders, Ariel Hayek, Tonladon of Genercat, Chilum, Tardame, Canum Tan, Joak and Gijanum, Chesumper. Tamchi derkade dagi chirtana to qaldana salamaran bochi dagi shor bamigdan juni kwatin chimbur goni jibzonti Kersan tuji ngujub zalde soro kamzon dorsum garab keresa palma kara jimbo nyekirnga sozur nongnyok tirtana japsa so Quater lama nam la sorban de Zawlan zibi jandun chorni tan tuji lon tonyam bim tangava Naktu da tambara bi terjugu chana korndi chukar tobe lon chana ba temide wazir jav sorban de hipshakim kinan dola jibsi tir temide wazir yon chile tuktirim zoda wasal lon chinam kinam jirba Jigmidaglan bi shabla sorban de pagban jiktina wamshig tuji enchil drova tarlan drudbi tida konum chok Dirts Tondan Honchen Nam Jurpa Jimmy Jarvi Nugger Sorva the Shester Jalvi Tibo Javala Notar Jibi Wam Shuka War Someone Pumps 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Chiji Wambor Sorva and the Tomava Jidison and Boton Mountain once Mondon to the Ba Savlama Desa Chiji Tembi Nimi Javla Sorva and the Sancho Chilankuron Jiramba Mala comes on Churkir Tombano Chineba Narden along to the Zobalim Dilital Year Midden a common Borosorva and the Tonjidragombi Shenlever Sim Lapo Sim Directon Jinbi Rangelerton Rangombi Trotsaderni Batan Hartul Timnium Shoba Warrion Ordom Zelang Berepsan Chivicha Head Tambi Janson Salams of the Bar Savlami Javla Sorvan de Urkafon to G Shinji Love Dorsal Tonji der Gombar to Berepsan Gilo Rexelon Kiss and Come Salapi Chuzo Domitum Tanyo Bata Comes on Churki Ngoro Sigo Chimchotan Barnga Gibson Arnu di Tandri Jelso Quarta the name Chogman Sosoron Kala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za the woman Chiji Potrana Tisum Sergi Kanjingo Nid Ransom Chirkung on some Tom Zedaba Lama nam la sorvan de Shestrazon yel no tabata no taranzim bisim de chulvata vardu wada salarango kibar Tisum desha namji tuji chinji ranji de chulvar Shenji lo nam khatom nyem bisim chin tamchi ji tond yon to brazo bisenji Kebji Hirngatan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simbo Compons, Kitsin Daniela Tobrepsia. The Tobrepsia is seat Zoban Chimbo, Honchinetic Mundu, Tree Consum La Mijalnot, Zumdin Dani Janin, and Chabrepsi Bala, Tomer, Alaton of Arthur Zonton, Tamran Juton, Samuel Bali, the Tombo, Alaton to Sonia Niba, Argenton Shabag Camians. 顶礼当根本上师，祈祷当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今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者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雅曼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任义、后结义分三。初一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任义。哦呀，他们是我住。Zonton Tinilla Tamoshi Mundu, Tamananga Mundu,
냠는 얼무지 찰락 니름 포이트던 섬요 발리 디통보레 디통보라 땀주니 브르카바다는 세머떡바던 코리니미 리짐디다 타리파요 괜히 땀바던 투고 발리 디통보 섬 콘드 손이 지바 리짐디 샤바가 감니양스 论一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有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尼和业之上师分六。此中前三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四，业之因果。哦耶，达里今天的人啦，去年吃的几笔，吃。건호동 금속거름바 탐시드 공거 담주니 berka 값스 샤바타르트 선 len manzul nazg goni terenk lejimdi chend xsan gus 业之因果的讲文的方式、动机和行为跟之前下曼难得宣讲是相似的。那么今天同样的，那么如理如法的就是动机和行为如理趋势而听闻今天的法。哦耶，第一库里dungal啦，from下mergiwe leta， dripshar giwe leta， tamchi leji ramjin de tambatang， sum有把嘞呢，这人个告诉上下mergiwe li， 这些菜呢，他地上下mergiwe li这个这些把个干面子。而所宣之法又分为所断之不三业、应性之三业、一切人业之自性分三。而其中的第一个是所断之10种不三业宣讲完毕，而所宣的是10种不三业的果。哦耶，他对啦，mergiwa cubo tetak lah， arnamen jem drive， jemten jem drive， wangen drive， jiu si bin drive tam。drive lah， jiv drive lah， mergiwa riri lah ona te jiri te tu yak， tendi karsan compte。structure batang, machine balin batang, dupi logbragin batang, zinder mawatang, tandi mergiwa pchignan ke jidad kartsan konta shed tsarz ta tiga naman jem jiwa tang, tim chulun jemten jem drive tang, wangan drive tang, jiu si bin drive se da je yon nanga tang de mergiwa chun janda de ndo na ndo chig je dang to muslim jikan yon de kon tang na terta ndo na goni mergiwa chekan dum na na man jem drive jing an song sum la pimper sin yes 다티 짐튼 진 리브스 이제 뜻이고 그 짐튼 진 리브 때라 다르다 그 시바 짐튼도 뉴아 짐튼 이제 그 넘버 아니리 때도요 그 다티 뉴아 짐튼 잠부터 다 시안 우리 때다 그랬어 10种不三业的果报分为异熟果报、等流果和增上果和实用果，分为4种。总之就是说，10种不三业的话，每一个10种不三业都是4等果报的。那么同样的，这4等果报，比如说同样的动机是以贪嗔痴所思所造的业的话，它的果报就异熟和等流和增上实用果。那么此10种不三业当中的杀生、不逾矩、邪淫和妄语的这个就是已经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接着所宣的。那么此10种当中的，那么之前宣讲的是异熟果、等流果，等流果有同心等流果和感受等流果，分为2种。那么就是说此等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你见的这个就是感受等流果。哦，这
다트 셰바가 갑진네 때 대런 그 가스이나 탐직 다 춘데 지와라 건후당 건축거름바 탐치트 다 손로 만주르는 고니 년구 시르크 추 년 쳇더 곰 줍강 셰지장즈 옛나 데 조르와 셈키데 응우르지 아무바미 지 모이 용스 잠바나 탈름 줍비 시바남섬 옌노 송요바 스타트 단드 토마르 조르와 셈키 담바 싱두지트 다 문조고 람바 콘트 다른 그추 강신나는 추드 마지르 남긴 타담님 비심친 탐치드 남주단지 되와 조비 사지지 공봉 고비 치트라 네테랑 그 값스 르군도인데 제네 인디 춘데 제네 삼지타나 오틴출러 추드 지비 값이나 심 나wen 슈르다 슈르다 심 넘버다가 인감 만죽다데 추튼 딜라 무다 나와다 심다 तरता तद्ददन न्यांजित 르무지 아무미탄 바가는 고촌네 디 추춘데 다 주르와 심지 르무지 아무미케 스기 짐바즈케 추추 지나 다티르 기압 삼지 마차바즈 요네레네 디르 기산데 요반데 따르타 안장홀하고 단 건두 zambuki 안루와 심친지 데 돈 데닐라 코르소미온 특별고니 르무와 쳔타오데 시유나 나그티단 테타오젠데 호님 삼지 다삼바 도르츠르디나 톡섬보데 시즌지테 조르누 지슴 센레니 다티 조르누 지슴 타나 다 단피 제지데 깔치스 那么今天所选的法就是指，那么总之的话就是不管是文或讲或者修知识，那么自然就是动机和行为，就是如理如法的曲折是非常关要的。那么加行、发行、正行、无所愿、结行、回向，那么此三殊胜是屈辱解脱之关要的。因此之故，不管是讲解法或者修法，那么必须要居住。那么比如说加行、发心的话，那么就是愿意尽虚空的一切众生究竟得到佛的果位，如是而发心的。那么正心无所愿呢？比如说听闻法当中的话，眼看着上师，耳听着上师的法音，以及思维上师的法音，如是不被外境所乱，那么自然就可以替代正心无所愿。结心回向呢？比如说你的这个善根被发心和正心无所愿所收受的一切善根是不可思议的。那么此善根的话，文殊普贤菩萨如何回向？我如是回向，如是居住的话，那么自然就说此法就此所做的法就圆满。因此之故，每一个法，每一个所修的法都必须要居住，前行、正行、结行、居住而去修持。哦呀，他得的journey jism的这个人把这个过呢他得人去的些办的啦他们是比今天的就些把个这些。如是的动机和行为，如是所摄受今天所选的法是离间的这个感受等有关。다 참합시 비짐턴지 코로요 몬턴 바탕 다니라 고르와 라소 고르와 소 존티스 라미 타쳔음 온지 긍쿠르 뜻생가 라가요 파르치르나 만담장 지점 미자 년데 막tabbar 살라 고르와 존티스 مچم پارتي الله يغنم لي ثواسيلا ورجع لنا غني لنا صم جبارت
마투 바터 시바 데르 코 지르던 나니 트르드 메자나 마무 젠트 타르치송 손이 리테 줍죠 즈ut 데르타 시유치 khtamnin tsang mshi par shtagd xingn khona la ni ba de tag jang gombo reng ge hun chama shi bin ji lim ji men ba yin bi ling la njoba chi rang zin ji khun ba dum ba la badr gu ba yin no so 那么接着就是逆见语的这个感受等流果，眷属仆人之间格格不入，或者是主人找到这个攻击等等。比如说的话，有些上司的弟子、官员的随从、家里的这个雇佣等等。 内部的大多数人互相之间是不和的，而且上司、主人再怎么样费尽口舌，他们也不听从，反而进行辩驳。一般家里的这个雇佣，主人就指派他们做一件简简单单的小事，可是说了2、3次，他们还是充耳不闻，直到主人就是恼羞成怒、舍身拘泥的加以呵责时，这些人才慢慢腾腾的、极不情愿的去做。 事情完成之后，不向主人汇报事情的这个结果，性格一贯都是恶劣的。这些也是主人前世挑拨离间的这个业报成熟于身，所以我们应当对自己所造的这个罪业生起悔恨之心，努力去化解自他之间的怨恨。哦的，但的mergi wa chu yatana do chak je donc tum kan shen nan mergi wa chu do chak je donc tum sam ji ken ne hon de mergi wa chak kan shen na arnam jin de ke nyar wala ta yedak ta tundro la te ji gon re son tim chulon argentin jem ji ta shiba jemtin jem ji khoirna mergiwa chekang shinna ta te rang hun shiba jemtin ne te da te ta ta sar me listen de tob janzi na mergiwa che te da te ta dorna jubala gawa te sta yin reso 다 묘아 짐튼진 데위지 디 더타 회르나 차마 신고는데 묘아 짐튼진 데위는 회르나 란라 코로요즈 요나 코로요 탐치다 몬탐바다 팀출라 코로욕 담치지 다니라 다 구르와소 종아티 손 야라야는데 남바 제진한다세 구누르 하르지나 다 어장그 냔족메 드마스나즈콘 파르지나는 쓰라는데 랑근 코로욕 구르와 뜻다 종진한다 뜻다 또는 更그러지나 那么总之的话，十种不善念又是贪嗔痴所造，就是所思而造作十种不善念。它的依宿果报是什么？自然就是堕入这个三恶道当中的。那么接着从比如说三恶道当中，就是这个孽障少清净以后就投生人生的话，那么这个等流果当中的同心等流果是什么呢？自然比如说以前的这个离间语的话，那不管是何种业的话，那么此生当中仍然是喜欢做的，那么这就称之为同心等流果。那么接着就是说离间语的感受等流果是什么呢？比如说自己有仆人，那么仆人或者是眷属的话，那么他们之间不和，不光是不和，有些就反而就是攻击这个，就比如说的话，那么比如说对这个仆人说的话就不听，反而不听还攻击会反驳。那么此等是为什么呢？此等就是说前世的这个离间因的这个感受等流果所致的。哦，也对，
Huirna Tramapsipi Jimtanji Lama Yena Tatsang Ne Pansin down in the Dutch Montamba or Humbu Yena Humbu Ganana da Kur da Kuryok Tamchiton the Pansant name Munjik Bastavaton. Tan Tirta ta Lami Tatsan in Marxi Sona te Tatsan Munyan de Lamala Yer Lambu Kurvatan. Ta Humbuk Kuryo Tamchilla Maraxona te Kuryo Tamchijon Munyan Bata Oti Yeren te Maratsan in Humbuk and Kurla Marabzina Yerate Gurwashi Bata. Tartar Town the Kerizina Tivlama in Lama Kurkon Stiva Mumala Tamapsibi Jimtanje and Jivri Humbu in Na Humbu Kurkon and the Munam Tamapsibi or Jimtanjim Jivis. 那么，比如说这个泥监狱的感受等流果，那么有些上司的弟子或弟子之间不和，或者说，比如说有些官员的这个眷属和这个仆从就是随从不和，或者说有些上司，比如说去交接这个弟子的话，这个弟子反而不听，或者是说进行反驳、辩驳，或者是有些官员就是说同样的会说这些这个眷属或仆从的话，仍然不会听而反驳。那么此等的为什么仍然就是这个上司的话，前世就是泥监狱的这个就是艺术，就是感受等流果所致的这样的果报所致的。同样，这个官员也是说前世的这个泥监狱的感受等流果所致的。哦，也对。这当第大人的会那特征是啦拉有是有开始的呀，拉你有那你有那什么那他们知道呢？的那蛮疼的。ta ti jimber tawn na te tatsan si lagla ala sini zana na te yo khonda yo monda chini re yona te tamchi tawn na ti jimber tawn na ta si mamthan ne mandam o tim tulan na ta te tamchi la tundu mai zi de na te ta chi adonri jasso se jime ke ta mai zi de chizam de me jana na ta Nyan Jong me that Haran Yaran Lambo Zorjan and the Guru Shajin the Tamchiton dear when Tatsansi not Tatsansi on the tea Zahon Tegon and the tea Kurkia Stiva Munk Tamapsini gone and Noir Jimtanchi and Jiv Rala remembered Imbert Gogun Ris. 同样的，比如说一个家庭，那么这个家庭雇佣的这个就是雇佣或者佣人，那比如说有一个、两个或者三个，那么此三个之间经常不和，经常就互相之间争斗、会打架等等。那么这个主人就说他们，经常说他们的话，他们反而不听，经常就是说辩驳，反驳就是攻击这个主人。那么此等的为什么这个一家的主人前世就是前世的这个泥监狱的这个感受等流果所致，那么此生就陈述到自己的相续当中，那么此要认识的。哦，这，他会那么轻拍脚拉个南拉，南里，他话是我讲人那个你什么结巴的，马头把打是巴当，说当的会那轻松这个。ta yo khonda ta yo monda ta na timda yo kachidana ta tamchi to no khwerna na chichiga na mamthan ta na mamthan ma chana kana ya ta na digmo goje ji chimzu harushan na te nyan jogmai na ma chana kana harak sibjina taron tsara na te chi lan koryon jinda ta gurwa tarta Charan Guru that a Guru I've seen and that sick. O Tim Trula Tiga Timindari and the tail, Yokonda, Yomonda Sijin and the Timindari Yonan. Tachi Shawaz a drip jidla Harachu, drip country that a seal, Mwatan Nana,
다 먹고 가이 있는데 하락식 지나 먹고 가이 아니 지나 먹고 가이 섬 지나 먹고 가이 다때 지금 고나 무거운도가 있는데 차라 람보 약화 먹고 란이 약화 맵시지는데 들다 탐치도는데 랑그 참합시 벽 뉴아 짐턴지 다음 지에 들다 리스 同样的，比如说一个家庭的主人，那么这个主人有这个佣人或者是雇佣，那么比如说他们不光是这样，就他们就是不和合，中间是不和合，那么经常就是说互相之间不和合，那么就是经常这样说的话，就是反而不听，经常说的反而不听，反而就是攻击和就是反驳辩驳。那么比如说有些主人就是说让他去做一件事的话，就是一次两次让他去做的话，他好像从耳边就是没听到，听到而装作没有听到。那么此等是为什么？此等仍然是这个主人在前世的这个离间语的这个感受顿流过程，属于自己的相续所致的。好的，第二个日当让你我的这的没在那满米人的代际上呢，里的主张那他说的特些有去他们在我们是白了上。 다 지금 탐진데 라고데 요나 다 지금 리카 샤와즈 드브질라 또 샤와즈 드브스까지다 랑식지나 먹고카이 랑니 지나 먹고카이 랑섬지나 먹고카이 와르시티 그렇게 하는데 점덕세구나는 때야는데 롤란데 말 낭나르탄나 다 지금 Tiens, on tamchi yaya kogozi jimin mami vision de son de tete shawa de drip sarti kon kyute drip sara se jimin jin jam titi ka shawa ne drip sara ne drip sara se de sara lana yakwaz mokur ko dom shiba der ta undorna ti stagda mara nye xingen konala deba niba de tamchi ta hon yinna 라마이나 어팀 출러는 다성 참성가 자호이나 롱롱 그훈 참합시는 건지 데 만바이너리니 데 탐직 전는 코로 롬마 어팀 출러는 자성 어디 어고 뜻탐질라 콤모초다데 ರಂಕ ಮುನ್ನ ಠಮಾಶಿನ ಕನ ನಮಂಜೆ ಲಿಂಗ ಕಂಜೀವಿತ ರಣಲಾತ ಮನ್ನ ಏನರಿ ಸಂತದ ರಂಕ ರಂಗಾಫಿ ಚೆನ್ ಠಮಾಕ ಲಿಫಿ ಬಾಲ ಜುಬಾಕಿ ಬಾತನ ಓ ತಿಂಟುನನ ಶುಂಚುಲ ನಾತ ದೊನ್ಸ್ಮಿಯೋಪ ಓ ತಿಯ 르잔지 띠르타 다 지금 바로 먼텀바 요바 띠르타 탐칠라 다 쓰라 지금 르지에타 여지에타 탄지에타 존지게 타블라 띠르타 바더 고너리스 那么跟之前所宣办的，比如说一个主人有仆人的话，那么比如说让他去办一件事，那么就说一次两次，那么自然就是说装作没有听到或者不知道这样。那么最后这个主人就是生气了，那么生气就是指责他的话，那么这个时候他才慢腾腾的极不情愿的慢腾腾的去做。那么虽然这个事情做完以后就说我做好了，根本就是根本就不去这个汇报，而就当做这个没有事情没有做过。那么如实去做，那么如实去做的话，不光是这样，而且就是此等人的话，性格一向都是这样恶劣的。那么此等恶劣是什么？此等不管是说此等眷仆，那么比如说上司或者官员或者主人，那么此等就是前世自己的这个离间语的这个感受等流过程，属于相续的，要认识的并非是他们的，而是自己的。认识以后也要发怒忏悔，以后有戒心，不光是这样，而尽力去就是说化解自他一切之间的就是说怨恨或者不和，那么尽力应该努力去做的。哦，也对，他。특습부 미비선들이 특습 다 뉴아 짐든지 리르스 接着所宣的是恶语的感受等流果。네. 특습부 회난자자제 머기와 저도 회나 도치지 끝내놓는데 특습만 한다. 지등 끝내놓는
측스만 한다. 덤무지 끝내는 측스부마. 디만 거는 데 arnaman jinti ke nyarwata yutakta tondrok sam kaunrota terta chinri tal ti nyarwata yutak tondrok ngansong sam kaunrota chide rang ke ngon mergiwa che ndo che da tum sam jikoni kenne no de mergiwa che juba tir naman jinti te ngansong sam te nyo ngan song sam ke dungal te nyon ne har te dungal te yar chest wa song da mail te ji chan ji yenna ta ti nyon ar jim tin jim de sin du de six boro re man kon de te start de manim ba tu ba ta rang ki mi ba ya an tham mu chik den jer ba ta lar six bon de ngak mergi wa nam le ni ba Juhi yente, jikten bi huela, silan damsome, masum sarvak ton servatard, parpu, jilla zedon all over the chibata, chaberte yilagnimbala, singing jimmeja, sera mombo, varta nansoni matrava yan, the unary is. 总之的话，就是说。十种不善业的这个遗俗果报相似，比如说是贪嗔痴所思所造的十种不善业，不管你是说是贪心所造的十种不善，或嗔心所造的十种不善业，或者是嗔心所造的，或者说这个贪心所造的这个恶语、厨语，或者说嗔心所造的厨语，或者说痴心所造的这种厨语，那么它的遗俗果报就在地狱、恶鬼、旁生道当中是会遭受痛苦的。那么遭受痛苦，这个痛苦最后减轻以后，比如说投生到这个人间的话，那么这个恶语的感受等流果就是会这样，经常听到不悦耳的这个话语，自己所说的语言也成了这个真正的画饼。总之的话，厨语在所有不善业当中，罪孽是极为严重的。比如世间有这样一种言语：虽无见见离人语，亦能刺入人心间。口出厨语会使对方突然间生气成心的，尤其对念力的对境，哪怕只是说一句。一字一句，也会将导致许多失众不能从这个恶趣中解脱的这个果报。哦也对，他这不嘛个那个这不嘛个只的jim nyua jim tan jim driven start rang mernim ba mo tu ba ta na so rang ki armeya mi ba ya rizal na ta thammuk chik den jer ba terta ta la chik chik nam di jim tan jim driven 那么就是这个厨语的这个感受等流果呢，自然就是比如说经常会听到就是不好听的这个言语。那么同样，比如说同样的自己所说的这个言语，也会跟他人成为这个争论的这种画饼。那么此等都是厨语的这个感受等流果。是他们在研究这样的，或者呢，该是个他。第二的，他这个没人把人家着急的人家着急，第二的呢没人把这个马头这个是人个他这个年不没推荐的，他们家有几多呢？人个我们吃吃嘛那个那他牛儿今天去这日子。那么同样，比如说有些人经常就听不到什么好听的话，或者不悦耳的这个语言，那么经常都是这样。那么此等是为什么？同样前世的这个厨语的感受等流果所致，成属于自己身上所致的。我这人给没办呀，他们吃的这把说，人给他这个人来干啥子下几节，这个干啥讲不也话，这个人来干啥子，同时这个。
지금 삼발라 뜻다 삼다 장난 샤지 잔지 있나 대장을 가지담 튼지고는데 측도 먼저다 다 장 만튼지다 장라 머가지다 다 뜻담도나는데 지 전다랑 뜻담도나랑 판선다운 단 탐무그 조지고는 측도 뜻담 조지도는 릉그 humma sixman ke nyuar jimtenje am jive ran la memba in ris 同样的，比如说的话，自己就是选说的话语，那么是让别人自己的议论当中是让别人和和或者让别人高兴而宣讲的这种语言的话，那反而就无法成为别人就是说和和或者高兴，反而就不和和不高兴。那么为什么就是所宣的言语跟别人讲解的会成为别人跟别人就是争论会不和和不高兴的这样一种画饼？为什么呢？这呢就是此意是前世的恶语的这感受等流果，那么这种果报纯属于自己的相续所致的。我的，但的6的当mergiva namle你把具体的的6的日子。那么处于在所有的不善业当中，这个罪孽是极为严重的。我呀，我这个你听个开会是个送药，个送你吃了当村没讲，没什么吃完的，东特别喜欢打的parol不也一了，热当路的几把的，一了个人把了，今真没讲，吃了忙不完的，俺送了没吃完。他得到新这个呢，这他就是个呢，这60的没给完就那个，他这个你把这些种呢60的人的这些。那么，比如说世间有这样一种言语，就是说，虽然这个所说的话没有什么尖或利，或者说如同这个刀刃般的，但是这个言语能刺入这个人的心间的。那么同样的这个处语的话，会使对方就生起这个嗔恨心的。尤其对这个念力的对境所依据的话，这种处语的话，哪怕是一字一句的话，会将导致的许多生死当中这个恶趣当中无法脱离之因。那么这个处语就会成为这个因的。因此，只顾在十种不善业当中，这个处语的这个罪障是极为严重的。哦，对，但的shirk 60的人嘛就讲的那人生主义得到60的可能你把起我是个那得到这个你把进步得到的是得到马子那个呢，他这个人parol pola6joji chanzi na 6的je dans l'ordre de te parol pola na te je dans l'ordre de qui te précipata o tim chula na chapter yela nimba lama ta ta chi odor jin che cho o te maim ba na ta xiang chi sen hua de tam chi la singen 6 ma ji chanzi yin 다 치르 뭐 버때 간손에 맡아봐 싶어 또 직접적으로는 또 인존이 치네레 因此之故呢，这个处语，那个处语对别人的这个说处语的话，对他人说处语的话，那么这个罪状是极其严重的。那么不光是这样，比如说这个说处语的话，那么让对方突然生起嗔恨心的，那么尤其这个处语对年龄的对境，比如说是上师或者是金刚道友或者是菩萨这种，就是这种对境而说这种处语。那么处语的话，那么许多是无数世当中无法从这个恶趣当中脱离，会成为此因的。哦耶，哦这得到的是，会拿那伊拉个人不啦，singa me ne con ta ngan son le matraversi ba tundu yo ne reson ta to hui na ngom ziga na tramzi sirtia shava sanji wochong ke gihon namla stai ngochin walang ngochin shibata singam mombo mebe chisten nyai ringo chojin yo bertiba ti kalvarta matraje ti lem phuni chang
nyar jibar de songwa yun risi 那么之前就宣讲到，比如说对念力的对境所处于的话，会导致无数界，就是在这个恶趣当中无法脱离。那么接着就举例说明，举个例子来说吧。从前的话，婆罗门迦毗罗对这个迦耶夫的诸位比丘说了马头、牛头这样许多这样的恶语，结果就转生为头上长有18个头的鲸鱼，在达一界的漫长时间里不得解脱。当这一果报穷尽后，又堕入地狱当中。哦呀，当俺这个你这个那么的用啊，今天那么的你把定子里呢，的这的那个妈妈觉得啦，儿子觉得的他这个妈妈觉得儿子觉得的那个张喜的定。当我们得到个呢，直接的妈妈没给我有那的啦，学话学的得到个呢意思。那么就是说，这个恶语的、这个处语的这个感受等流过就是如是的。那么这次就是说，以后就要谨慎这种处语有这样的感受过，以后就要正直正念摄受，尽力去断除处语。不光是这样，以前有这样一种处语的这种就是罪障的话，那么尽力要忏悔的。我也。当人样给了嘛是给送大人会这样，其实嘛那个那的你把说的另人把个另人用过吃的单独送的人样给了嘛是个给了嘛人啦，起码是就比，起码就要俺家人给把说，这是他他嘛会他嘛这样等于有人送。那么接着有举例说明了，说处语的话会遭受如是的这个痛苦的，或者是如是的果报的。那么此外，比如说一位比丘尼就臣服其他的比丘尼为母狗，结果500世转生为母狗，诸如此类的事例是多之又多的。哦呀，他第到的那个全部妈妈来来着，前边到那旁边工作都上去生活，刚那有没去比，他们起来当那讲，有的当我把。就给送。那么，所以我们平时说话要和和气气、温文尔雅。特别值得强调的一点，就是因为我们根本不知道生者、菩萨、神居何处的。你说应当的对一切有情应该观清净心，宣说或者称赞他人的功德。哦，这但第一本的得到。直接个大这个人啦，没干子的，没年纪的，像啦没着这个当没嘛的，第一本的这个当全部人啦，那的先看没出这个第他个这当那面那的真巴的，修行定的，啥子一的，刚到刚那的人。sem structure kauna tsip的tundu manyan mari chapar tauna na te phabi kaunzak tam shansu sawa zingdu jita kauna yuta mukhi pena na inare ne ti jimbar ta tamchilla tagna zazavi janta zanti yondan ta zanla na te ngajut tundu sheko na resi 那么总之的话，时常就要断除，就是说，那么这种处于不好听的、不悦耳的这种处语尽力断除。那么经常就要说这种就是和气的，就是好听的这种悦耳的声音。那么以正直正念摄受，就是经常就是扰乱他心的这种处语也要断除的。尤其值得就是强调的，就是说，那么这个生者菩萨，那么这个就在身在何处谁也不知道。因此，如果你说当然对一切有情应该观这种清净心，反而就去称赞或者是说称赞他人的功德，应该如是去奉行的。哦，对，前边这样的呢，他这个上去生活习惯呢，古人的把他眼没些呢，康什心情是了，你把这边都说那人呢，康什心情是了，的这吧，上去生活那么来古人的，都没的真，都没得的真，上班拖了个西双版纳的，日子。
如果对一位菩萨妄加诽谤，或者是出于或者恶语中伤的话，那么这就被杀害三界所有之众生的罪过还严重的。那么如从这个颂词当中云的，诽谤菩萨之罪过，绞杀三界众有情众，发露忏悔无一罪，如是所宣。哦呀，但第俺觉得门的直接的门嘛觉得但这个搞起呢的，早早的，咱把它修成定过的那么多，咱把它修成定嘛，但就像刚开始这个人来直接的嘛就这样子那呢，但这个想出想法，我听出了上几集知道是过的呀，心情就动着吧了，说吧，这到个想出想法，对了但过完的活呢。看什个心情上的这个呢？的你把你想出想法，西安的的你把是这个是就当的，但得到个对吧？钱的人上或者人不的这个的前面个题目呢？看什么心情的生理的这吧，想出想法那么来过完的。东面的迪金上班拖了个送的，他想出想法了，但个直接就就是这样子，那看什么个心情他们就是那个呢，的当然第二件呢，对吧？钱的人送的是。因此，知过呢，就是这个断除这个处语是非常关要。那么，比如说说话当中要谨慎，要时时要正直正念摄受，而没有正直正念摄受，随意去说这种主语的话，那么自然，比如说有佛或菩萨应化的这种利益众生是很多的。那么自然我们是无法辨别知识。那么自然，如果这样说处语的话，那么自然就说他的罪过比杀害三界众生还重的。掐灭仁波切在《极乐原文》当中也如是所宣的，诽谤菩萨的罪过绞杀三界有情更重，发露忏悔无罪业。就是说，诽谤菩萨的话，比这个罪过，就是对这个，就是说处语的话，那么这个罪过比三界众生杀害这个罪过还重的，如是所宣的。哦也对，但呢，俺家里今天结算的，但俺家里。那么今天都吃些那都木生就跟年了的，那第二那么今天俺从什么讲了的去，但来了呢俺从个那个每个月像那个那这个列的接触上的也是没的接这样子呢，第俺吃的鸡，第我们用今天这那人个这个没真相，富吧穷啊，双吧当双。他这个俺这些那么今天个人个去刚进来呢，对这个真不的他这个人来呢，对喷嘛头发是个努力这个没真相顶住了干啥子这个些个呢富吧穷啊得到他们觉得我们人个俺这些那个呢对今天这等于日子。接着所宣的是其余的这个感受等流果，那么不管是贪嗔痴何种动机所示，那么就是宣讲的这个其余的话，它的一束果报会堕入善恶道当中。那么这个就是说，这个罪障减轻以后，那么比如说投生为人的话，那么他的这个其余的感受果报，自己的话没有威力，没有分量，口才这个拙劣。那么比如说自己讲话的话没有威力，那么自然就是说没有威力或者别人不会听的。那么自然说的话也没有分量。那么此等是为什么？自然就是说前世的这个其余的感受等流果，就是说这种果报所设的。哦，这大抵俺这些那个牛今天就这个样真不是灭讲，人家等的门生八的，没不那就当去到让你讲呢，说吧穷中华严肃那的他这个人个各家出现呢，人个等的那的顶边的门生吧我听说了这个你们啥呢？人个当时知道是那的当时设计了富吧穷这当中这他们知道呢，俺自己连没给我选那个。
等这个人。同样的，其余的感受得牛果，就是明明自己就是坦率直言，可别人不信，以为是真的。同样的，在大庭广众之中讲起话来，感觉就是这个感觉就是气氛薄弱。那么此等同样，比如说在自己就是说明明就是很坦率的、很直言的，但是别人是无法相信，不相信你的话，同样在大庭广众之中去讲话的话，感觉就是气氛很薄弱。此等是为什么？同样前世的这个其余的这个感受等流果这种果报所致的。我呀，他的因不的人个没给吧，对到俺这边那个。那么今天这个因不的西的人个我们俺这些巴拉。就是的，甚至呢，现在讲的对到俺这些另外吧，没是什么这个当家有关的日子。那么此等即好认识，那么此等是前世的这个其余的感受等流果所知的这种就是果报，是要认识。不光是认了以前所说的这一集，那么就有这种就是其余的话，要有忏悔心，以后有戒心，要立下誓言，此等是必须要做的。哦呀。但这样这个对人个吃的意思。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说那么的，他们知道这个吧？你的童年，你别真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了来一个。Marne